说你听了不该听的人，你的脑袋真是太笨。你说他推了不该推的人，心会却没离分。CY 同我划清界线冇问题，我永远系为香港人服务，我永远系为香港人服务。早知道过桥总是丑般的，你又何苦说出真相？因为政治总是那么肮脏，何必在意那一点点尊严？要知道是命是幻是化身，便看你的梦醒时分。你以为你以天下为己任，来生别要再做中国人。